你们知道吗？在湖南的醴陵有一个神奇的地方，别处的古街可能都是仿古，但是醴陵的磁器口它不一样，它是完完整整把古宅整体从江西搬运过来。古宅怎么能整体搬运呢？现在就跟着我走进磁器口，去揭开这里的秘密吧。走遍湖湘大地，领略风土人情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天福。今天我们来到了湖南的醴陵市，但是我们今天没来到大山里面，而是带大家探访醴陵一个神奇的地方。醴陵它主要盛产陶瓷和烟花，同时它也是世界釉下五彩瓷的发源地。近年来，醴陵为了发展旅游业，在市区依托陶瓷打造了一条古街，名叫醴陵磁器口。提到磁器口这个名字，大家可能会有所耳闻，它就是与重庆的磁器口同音，但是只相差一个字，但是两地的距离相差有1000多公里，它们的内部的元素风格也完全的不一样。那么我为什么说醴陵的磁器口它是一个神奇的地方呢？因为别处的古街可能都是仿古，但是醴陵的磁器口它并不一样，它是直接把别处的古宅完完整整的搬运了过来。大家可能会感到惊讶，这么大一栋房子，它到底是怎么把它搬运过来的呢？今天我们就带大家一起走进醴陵的磁器口，解开大家的疑惑。现在我就在磁器口的入口，现在我身后是一座牌坊，大家看，从牌坊的外形上来看，这座牌坊它是一座石牌坊，而且呢，它的规格还并不小哦。你们看，它的牌坊的正中央上方的牌匾上写的圣旨是属于第3规格了。而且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牌坊上面的雕花非常的精细，上面的雕花非常的精美，美轮美奂。你看花鸟异兽，这座牌坊充满了厚重的历史古朴感。而且呢，这座牌坊它也是一个属于功德坊，上面的上方写着功勋坊，是属于功德坊的一种。我们现在转到这座牌坊的背后来看一下，这后面的雕刻有什么样的不一样？这个蓝额上面雕刻了古时候的人物形象，非常的精细，做工非常的精美，栩栩如生。正匾额下面是功勋坊，这边是丰功硕德、舒心茂绩，上面的龙凤牌也是雕刻的圣旨。这座牌坊整体上规格是属于第3规格，还算是很不错的。等一下，我们用无人机近距离的把整座牌坊上面的雕刻图案再拍给大家欣赏。那我们现在就走进醴陵的磁器口去参观一下吧。好了，今天我们来到这边，本来天空还下了雨的，但是现在雨停下来了，天公作美，那么我们呢就更好的去参观这个磁器口里面的一些古建筑了。这些古建筑在磁器口这里真的是空间的转移。想一想，一般的大物件转移还能说得过去，但是这样的古建筑转移还是非常的少见。走到这个位置仿佛穿越到了古时候的街道了。今天是周末，但是天气呢，现在越来越冷了，很少有人出来，所以这个街道上都显得特别的冷清。像街道的这些
店啊，都是卖一些瓷器的。这是抱骨石，像在这个古街里面啊，随处都可以看到这种古时候的物件呢。抱骨石，这里的一砖一瓦都是从别处买过来的，重新再安装在这里的。整个街道充满了古色古香的韵味。德一陶瓷，哈，这个是网红打卡点，想你的风还是吹到了瓷器口。这里有个指示牌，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。好了，我们去里面看一下吧。好，这里有一些对联，全都是青砖黛瓦。李陵的瓷器口，它是一条以瓷器文化为中心所打造的一条明清风情街。李陵瓷器口，它为了凸显出一个古字，特地从江西搬运了5栋原汁原味的古宅到这里。这5栋古宅分别是明代官厅、老戏楼、状元阁、依坎楼以及追远堂。我们现在就去状元府去看看。刚刚指示牌上提示状元楼就在我右手边这个位置。哇，首先我被这门口的一对石狮子啊给吸引住了，非常的震撼呐。看一下，你分辨这2头狮子啊，能不能分辨？这个踩着绣球的应该是公狮子吧？是的。然后这个踩着小狮子的就是母狮子。啊，对，这就是母狮子。哇，非常的威武啊！我们首先来看一下，这里有对这个状元楼的介绍，这里有中英文介绍，所以海外的朋友啊来这边参观，也可以详细的了解这座状元楼的具体情况。状元地又称状元楼，道光15年，也就是公元1835年，江西省最后一位状元刘义隆归故里，建造了这栋房子，故称状元地。房屋3进5落的恢宏形制，庄重肃穆的气场，精致典雅的雕刻，诗情画意的图案，令人叹为观止。刘义，字张炎，江西永丰人，曾任翰林院修撰、录职南书院、山东提督学政等职，公诗文，曾总串江西通治、吉安府志。鸦片战争时期，曾多次上书禁烟，可屡屡不为所用，报国无门，只得弃官从教。主讲白鹭洲书院与清源书院近30年，育人无数。这是关于刘义的生平介绍。好了，那么我们现在近距离去参观这座状元地的建筑风格。哇，它的门牌楼啊，非常的壮观，非常的气派。状元2龙及第，戏珠，现在变成古宅咖啡厅了。状元及第牌匾。我猜想这个门前的这个石台阶呀，都是从那边搬运过来的。德寿齐眉，
好好，谢谢啊。我们先看一下，你看我们走到这里来，上面的横梁啊、房柱啊，都是非常的古老，真的是原汁原味的古建筑啊，而不是像其他地方的一些仿古建筑啊，满满的历史厚重感啊。这块德寿齐眉赐进士及第。同治7年，同治7年时候赐的牌匾。好，哦，整个房屋的构造啊，这些栩栩如生的雕刻，木质雕刻呀，非常的精美。这是一口典型的天井。对，这个天井有什么作用啊？天井的作用有很多，它有寓意。它的主要就是古人讲究四水归塘，八方来财。天井4个小角收集的雨水聚集到旁边这口蓄水池中，可以用来养荷花或者是养鱼。同时，这个雨水啊，它也是被古人当作是上天赐予的财富。如果让它白白的流掉，实在是太可惜了。所以古时候的人们就发明了天井这种设计，将雨水收集起来，表示集财，收集财富。大家抬头看，状元楼里面的天井啊，它是4方形的结构，它的内饰的图案啊，在古代叫做藻井天花。藻井与普通的天花是室内装修的一种，但是要是称得上藻井装饰的，那绝对不是一般的建筑，而且它是要用于较为尊贵的建筑物之上。所以我们可见啊，这个状元楼绝非不是一般普通的建筑，它象征着荣誉，是的，还有富贵。而且我们可以看到状元楼里面的梁柱雕刻啊，都是徽派建筑的风格，古色古香，精致细腻。即使历经100年的风雨，但是仍然依旧活灵活现，彰显出古代杰出的工艺。讲得非常好。古时候也有四水归塘这一说，而且这句话是出自于徽商之口。哇，你看啊，真的是叹为观止啊！这里面的雕刻呀，精雕细琢的一些工艺呀，作为观赏的一个景物。现在我们看啊，上面的雕花、肉雕，可以看出以前的工匠艺人呐，他们的技艺是非常的高超。想想吧，在几百年前，以前没有机器用来雕刻，他们古时候的人呐，都是用那种小锤子、小凿，一凿一凿的把它给雕出这样子的花纹，可以看出以前的古人啊，不得不佩服。这个是大厅。以前古时候啊，这个地方一般都是用来会一些主人，用来接待一些重要的贵客，就在这个大厅里面。这一般都是正厅，我们从那里到这里来，就是有句成语叫做登堂入室。春龙轩帽，这是一块牌匾，一看上去也是从那边一并买过来，安放在这里的。你看古时候的大宅呀，它这个门槛呐，都是非常的高，也是非常有讲究的。现在我们又到了另外一个厅堂了，到处都是这种精雕细琢的工艺。兽，
这里又是一处天井。其实这个天井它还有一门学说，它其实下面搞的这个蓄水池，它其实还是有明沟和暗沟之分。你们看，这里就是暗沟，它的雨水可以通过这里流下去。在古时候的家门前呐，都有一口池塘，这里收集来的雨水啊，直接流到家门口的池塘，用来养鱼。这就是天井另一个非常厉害之处。古时候的大户人家，他的门前挖一口池塘，蓄积的雨水呀，它除了养鱼，它还有供一些下人呐，可以洗衣服啊，还可以用于家里养的牲畜，比如说大户人家会养一些牛、马，对不对？然后给这些牲畜饮水之用，反正是很多很多用处。肥水不流外人田嘛，就是出自天井的这个典故。哇，我就是被这个状元府里面这些精雕细琢的这些雕刻呀给震撼住了，而且这里面的很多都是古时候著名的人物故事啊、典故，这些花鸟图案呐，真的是栩栩如生，还有很多具有非常丰富的寓意，也是象征着这个家族啊兴旺发达的一些美好愿想，全部都是用这种榫卯结构打造的房屋。你想，这么巨大的建筑啊，要全部一砖一瓦还有一柱要拆下来，然后再重新组装，这其中要得耗费多少人力、物力、财力啊！当时的醴陵政府为了打造这个瓷器口，特地花费了1.54亿人民币，才将这个瓷器口打造成功。可以看出，醴陵的政府为了打造这个瓷器口，可是耗费了很多的心血的。我们现在看我们头顶上这一口天井，它又有点不一样哦。是的，我们看一下，它下面是设置一个这种半圆形的这种蓄水池，对不对？是的。这上面雕刻了福，还有荷花，还有鲤鱼啊，都是一些美好的寓意啊。荷花是和气生财。上面还养，里面还养了一些植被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去下一个古宅去看看吧。现在我们来到了这个简瓷一条街，这里是当地的一些瓷器供应商啊，他们可能有一点瑕疵的瓷器啊，放在这里面便宜出售。你像这些盖子4块钱，这些精美的杯子啊，可以来这边淘一些这种杯子，还有一些瓷器工艺品啊，价格大概在15块钱到70、80块钱不等。你像这些钟啊，特别的精美。啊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像苦瓜一样的外形，是不是？苦瓜鼓。苦瓜鼓15块钱。哇，这个是捣鼓的捣鼓器，还是非常精美哦。这些盘子啊、碟子啊，价格都是在几块到20块钱的样子。这种奇形怪状的这种碗呐、碟子啊，这个是可以取下来的。哎呦，喝咖啡非常适用哦。是的，就是咖啡杯碟。你看，在这里面真的能看到好多好多琳琅满目的瓷器呀。这是什么？存钱罐。存钱罐，对，你看这是什么怪兽啊？飞天猪。飞天猪啊！还有这个小花猪一样的，然后这个是什么？像猫头鹰吧？是的吧？然后这里呢还有一只喜鹊，这里还有一只
小金鱼，哇，这个小金鱼好精美哦，颜色非常的鲜亮。还有这些杯子啊，还有这些摆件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花瓶，小花瓶，20块钱一个。这也是一些花瓶。哇，这个有意思，这个纯粹是用这种瓷器啊烧制出来的花朵呀。哇，这是永不凋谢的花呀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永不凋谢，而且呢，非常非常的精美。还有这些五颜六色的这样的小花，这些小朋友用的这种碟子啊，非常吸引小朋友啊。这个像是小南瓜，橘子哦，看一下这是打得开吗？打开来看一下。小橘子罐，小橘子罐10块钱一个，打开一个给我看一下。我看看多少钱啊？这个哦，还蛮有味的啊。各种各样的，哇，这里上面还有一些花纹的雕刻呀。哇，这个像什么白菜碗呢？白菜碗有大碗、小碗，哇，真的是跟白菜的叶子的形状很相似啊。捡漏架，好啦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古戏楼，对不对？是的。这个古戏楼呢，也是醴陵政府啊从江西那边一并买过来的。你看这个戏楼的正中央上方那个龙头都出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是的，非常的精美。下面一排全部是古时候的人物的形象，而且是那种古时候官员人物的形象啊，有文官，还有武官。这个戏楼把它搭建在这个位置啊，可能是醴陵这边逢年过节的时候啊，会搞一些综艺活动，在这里戏台上面搞表演，应该是元宵啊，然后中秋啊，像这样的节日的时候啊，这边应该会非常的热闹。你看这个上面的斗拱啊，也是非常的复杂哟。是的，在几百年前，以前的工匠艺人能够雕出这么精湛的作品，古时候人的智慧真的是非常的高超。可以走上去吗？上不去，这里上不去，围起来了。关掉了啊！这边现在旁边基本上是堆放了这些瓷器的一些货物在这里，所以这边封锁了，也没法上去。我们去它的后面看一下吧。这里是拦住了，关了门，没法上去。我们绕到它的后面好去看一下。我们到另外几栋古建筑那里去看一下吧。我们现在从这个戏台的这个位置啊，绕到后面的几栋建筑那里去参观一下。我左手边的这一片呢是醴陵陶瓷博物馆，在我们前几期视频当中，我们有去参观过陶瓷博物馆里面的一些精美的陶瓷精美作品啊，非常的令人惊叹。关于那期视频，大家也可以去看一看，了解醴陵的陶瓷文化的魅力。这里有一坎楼明代官厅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老戏楼的背面长什么样。这个其实它叫清音台，对不对？是的。看一下这个清音台有什么样的讲究。始建于清代，原在福建漳州一李姓大户宗族祠堂之内。逢年过节、婚丧嫁娶时，戏班在宗祠内唱戏演曲，台上清音流韵，故名清音台。戏台结构稳固，造型开阔，
体现了阴阳相通、虚实相生的东方美学追求。下面也是有中英文对照。我们刚刚在前面看了一下，就是它的后面，整个这个金银台的结构啊，基本上是木质结构，而且采用这种榫卯结构。它的背面就没有太多的雕刻了，非常的大气。好吧，我们现在就去下一个古宅去看看吧。到处都彰显了古代人的智慧啊！你看这些壁画呀，也是栩栩如生，美轮美奂。你看这种一砖一瓦呀，全部是青砖。青砖小瓦马头墙，回廊挂落花格窗。这些花格窗里面啊，一般都是小姐的闺房，在小姐没有出嫁的时候啊，都会住在这里面。这个就是一坎楼。不过现在这个一坎楼啊，门上一把锁呀，紧锁了。现在这个主人不在家。我们先看一看这个一坎楼的历史介绍。水滴八角天井，没入天地乾坤。哎呀，非常的大气。坎在八卦中代表的是水，而在民俗文化中，水能聚气生财。古人讲究四水归堂，八方来财。一坎八角天井，通达天地，风生水起，意欲财源广进。这座一坎楼，它的主人为清代的一户妇。古人家生意遍布四海八方，家中男子经常要外出踏上经商之路，家中的人便建造了这个八角天井，称之八仙守护。八仙手持宝物和法器，站立在腾飞的凤凰蜂巢之上，护佑人兴财旺。你看古时候人的房子啊，建的都非常的有讲究啊，寓意非常的丰富啊。一坎楼。好了，等一下我们看一下，晚一点过来看一下主人会不会开门。他现在这里是作为风水研究学院开了一家公司在这里。今天可能不走运，没有碰到这个一坎楼的主人在这里面，所以呢没法拍摄里面的景象给大家看。但是从这座一坎楼的外观上来看呢，这座房屋啊非常的大气。我们在这个一坎楼的旁边发现了这里有一块指示牌，上面写着明代官厅在我们的左手方，然后追远堂在我们的正前方，旁边有一个观音庙。好了，我们到观音庙这里稍微参观一下。这观音庙看上去外观才是修建了没多久，也是很不错，非常大气。里面供奉了很多的菩萨。这里是焚香的地方。好了，庙宇的菩萨我们就不拍摄了，我们到这个观音阁的周边来看一下。这里好像有一些历史古建呐，估计这些也是以前的古遗迹啊，也是从江西那边一并买过来的。刚刚是说什么碧玺驼碑，有这样的说法。你看这远处看呢，就像一只乌龟一样的。它这个上面设计了应该驮了一块碑，只是那块碑呢可能就不见了。哎，这里有写了字嘞，写了2个题名。这个一看就是有一定年代感了。这是一条龙啊，巨龙啊，盘在这个位置。我们看一下这边，你看天地上什么东西，旁边有缺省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天地。有麒麟，还有龙盘在这个位置。哇，这也是一块文物啊。你看龙鳞啊，非常的古朴啊。这里有明代官厅的简介。
哇，只是上面的字啊，有点模糊，看不清了。这间官厅是江西明代一个县衙集浮雕、圆雕还有透雕等各种雕刻工艺于一体的，雕塑细致精美，大都是寓意平安吉祥、纳福、纳喜，象征着古人对于美好生活的向往。啊，上面的字就看不太清楚了。总而言之，传承着清廉的品质，成为了闻名一方的清代官厅，处处显示着赫赫威严。啊，这是对明代官厅的介绍。那么我们现在往前走吧，去看一下这个追远堂，还有这个明代官厅，具体是什么样子的。追远堂，我之前查阅了一下资料。现在我们来到了明代官厅的大门前，门前这个明代官厅，其实刚刚介绍牌上说这是清代的一个衙门，那么它门前呢也是摆放了一对石狮子，像右边这头狮子呢就是公狮子，我们在很多视频里面都讲过，踩着绣球的。那么这边的狮子呢，就是母狮子，啊，它的脚下呢抱着一个小狮子。好，在这个官厅的门前呢，我们发现了几块很古老的石碑。这些石碑的雕刻上啊，我们看到了是重修香径山碑，这个上面有一些人的名字，然后有捐献的一些银两啊，说明这是一块功德碑。这边是重修龙塘安碑，这是皇清嘉庆8年雕刻的，也是一块功德碑。现在我们来到了我们今天探访的最后一个古宅追远堂，大家看，是不是非常的霸气？在追远堂的旁边有一个指示牌，是关于它的介绍。追远堂原为曾国藩3女儿曾纪琛婆家的住所。曾国藩逝世后，曾纪琛为追思祖德宗公，纪念曾国藩，故称追远。曾纪琛的丈夫叫罗允吉，公公叫罗泽南，是湘军早期的将领，与曾国藩私交甚好。同治8年，也就是公元1869年，曾纪琛的婆婆60大寿之时，曾国藩赠予其一块寿匾，寿匾上“女中寿母”为祝词。女中指女性楷模，寿母意为祝母亲长寿。寿匾现高挂于追远堂厅堂之上，更显女儿及婆家对曾国藩的敬仰与追思。这里都是有中英文对照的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到这个追远堂里面去参观一下。从这个外观上来看呢，非常的大气。现在这里是作为酒楼啊，外面是摆放了很多酒缸啊，这里应该是还作为餐馆呐。好，现在门口一对石狮子啦，非常的大气，看到没有？威风凛凛的，全部是木质雕刻，肉雕、浮雕，美轮美奂，门窗都是这种精雕细琢的工艺啊。好，这里现在是餐馆。哇！门口的雕。现在这里是有人在这里吃饭呢。你好，我们在这里看一下这个。哇，这里面走进来真的是果然与众不同啊！中间这个天井啊，也是非常的大气。
旁边有很多斗拱的设计，而且斗拱的级别非常的高。像这些墙上的这些雕刻呀，也是精美绝人。我们现在走到这里来，这里呢有一块曾国藩的传奇一生的介绍牌。我想曾国藩这位晚清的重臣呐，大家应该很熟悉了。这里是对他传奇一生的介绍。像这些镂雕啊、浮雕啊，都是一些非常精美的赣派风格。镜头前的这块牌匾呢，就是女中寿母，就是曾国藩赠予曾纪琛婆婆的一块寿匾。我估计这对太师椅啊，还有中间的这个桌子啊，都是一并从那边买过来的。现在到了另外一个厅堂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天井下面呢，它做了这个一些装饰啊，非常的别致。在这个追远堂这个古宅中的天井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它都是这种长方形的。一方面呢，它十分的透光，而且非常的唯美。而且呢，天井下面的花窗格啊，它都是整栋楼里面最为精美的地方，非常的霸气。是的，这个天井啊，真的是非常的豪华大气。下面全部有一些，这是什么？垂下来的叫垂花吗？是不是垂花？垂花吊筒。这个是在古建筑里面呢，特别的属于高端大气的一个设计风格。在这个柱子上面啊，都还雕刻的有龙、凤、仙鹤、花鸟等图案。只是这里面的光线不是很好。关于这座追远堂，这座古建筑啊，我们就参观到这里了。有关曾国藩几个女儿的历史故事啊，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通过互联网去搜索，或者有相关的历史书去可以看一看。我对他们的故事在这里呢不做太多的评论，因为一言难尽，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去了解一下。那么关于这几栋古建筑啊，因为没有碰到他们的老板啊，所以也没法跟他们打听这几栋房子具体的来源。全国人造古城有很多，或许你也是第一次听说从别处搬运过来的真古宅吧。我们湖南醴陵的磁器口就是这么实在。虽然我们今天的运气并不是特别的好，没有碰到这5栋古宅的老板，不然可以向他了解到关于这5栋古宅当时是如何将它完完整整的搬运过来的。不过呢，大家也不要灰心，刚刚我在网上查阅了一下资料，我了解到了，当时从江西搬运到醴陵来的这5栋古宅，其实都是将它拆卸之后又重新组装起来的。因为这5栋古宅是木质榫卯结构，可以将这些木头啊一块一块的拆解，又一块一块的拼接在一起。所以当时从江西搬运过来的这5栋古宅，都是拆卸完之后运到醴陵又重新组装在一起的。不得不佩服以前古人发明了这种神奇的榫卯结构。好啦，今天的醴陵磁器口古建筑探访之旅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